Hi，我叫 Alex，我是美食剪辑师。今天在我旁边的是千叶，欢迎。千叶实在喜欢看手机，因此他的脖子有点不舒服，对不对？是。所以我们刚刚做完身体检查，所以我们可以开始整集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好啊，来吧。来吧。还好吗？还好。很香，我知道。会不痛啊？不痛。力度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，好。OK， 准备好了吗 ？OK，so 吸气，呼气，放松。哦。还好吗？力度可以吗？可以。Okay. Not what you expected? 呼气，对，放松，很好。呼气，对。哦哇，very good，特别好。放松，吸气，呼气。呼气，对。哦。非常好，很香。还活着吗？活着。活着。好，你可以再拍下。我让你休息一下 ，OK？ so 每个星期你几次有头痛？可能1个月左右吧。OK。So more like OR。有点紧。OK，so 吸气，呼气，很好，放松。哦。非常好，very good。另外一边 ，OK？ 吸气，呼气，很好，放松。你的脸，很好，非常好。你准备好打爆炸了吗？准备好了 ，Let's go， 来吧。好了，给我洗在碗吃。So 用你的鼻子吸气，呼气，对，放松。非常好。OK。It's okay. Wow. 放松，放松。Did you feel the stretch? Yeah, Yeah. I feel. Good.
吸气，呼气。好，放松。Good， 非常好。You OK？ 对，放松，吸气，呼气，对，放松。非常好。OK。好，讲解结束了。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感觉非常的轻松，很舒服。好，还活着。还活着。还活着，非常好。我和千叶在 CaroCare 开了康，下次见，再见，拜拜，拜。